在中医的这个理论当中呢，有一个治病因素就是湿。那么这个湿气呢，它来源于哪呢？第一个，我们认为它可能是我们环境当中呢有一些湿气，比如说经常居住在这个江河湖海的旁边的人，可能容易长湿疹。第二个呢，天气当中水分含量较大的时候。比如说，现在夏天的时候呢，它可能就会出现这个，水分含量较大的情况。我们明显的感觉到呢，这种湿疹的病人呢会明显的增多。第二个因素呢，有一些人确实是一个天生的一个禀赋，那么他本身的这个身体呢，就是一个，痰湿体质。那么这种人呢，他表现为一个，舌头呀比较胖。舌苔比较厚、比较白，然后有一些人的这个舌头上呢会有一些齿痕，我们就判断这个病人呢会有一些湿的表现。这是一个中医范畴的一个概念，一个病因。使用中医这种理论呢来治疗这种湿疹患者的效果呢也非常理想。